有没有发现这支枪喷火的状态有点奇怪？这个就是客人回来的枪有问题的。你要看到火是往上喷的，那就是代表它的火嘴已经开口了。你有看到这个口吗？这个口跟这个口，已经变大嘴鸟了。那另外还有一个问题是它的电极啊，它的电极用过之后，中心点都会往下凹陷。你如果不常打开来检查的话，用另外一种方式，你看那个火光的颜色，如果是绿色或是蓝色，非常奇怪的颜色，那就代表它这个已经跟火嘴都已经短路到了哦。那换的时候也要注意，我们要手转紧，然后稍微含一下就好了，手转不下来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我要换新的火嘴套上去而已。这个中间这个散气环绝缘用的，掉了也不能用。哦，这个是可以接触的，因为我们有做一个距离，这个火嘴是不会碰到铁板的，所以你要直接 touch， 你就一定要装这个支架。火就是直的，那火光的颜色也是接近于白光，那就代表正常没问题。